今天还是要跟大家介绍是 Greedy Algorithm。那在之前的课程里面，我们跟大家解释的是第一个就跟大家介绍的是第一个题目。那第一个问题呢，透过第一个问题，我想其实有几件事情要跟大家展现，就是第一个就是我们先用一个例子去展现Greedy Algorithm 的长相哈，它大概大约做法大概都是怎么样做，它基本上其实是 step by step。然后把 solution 都出来，然后在每一个 step 的时候呢，都会 make 一个 decision。那这个 decision 呢，就是他基本上就会选择当下他看到最好的解，然后去兜出，慢慢兜出他 final 的 solution。那因为他是这样做的，所以因为他的本质上是这样子的，所以其实他在执行上这个 procedure 写起来，通常大家看起来 greedy algorithm 的 procedure 都很单纯，大概都是呈现是 loop 的形式，就是 iterative 的 algorithm。那每个 iteration 呢，就是select 他看到最好的解，然后反复这样子做。那第二个的话呢，那它大概都是这种形式。第二个它的重点就是何谓当下看到最好的解？那这就取决于你设计的 greedy algorithm 有多厉害了。那因为在适当的 greedy rule 之下的配合呢，你的 greedy algorithm 就可以到达最佳解。那当然这需要透过证明来去确认你提出的方法的确是可以达到 optimal solution。那上次的那个例子最后的话呢，我们在证明正确性的时候呢，那我们使用是第一招。那第一招的话呢它基本上就维持了，它就一直证明了，就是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呢，就无论如何呢一定 always stay ahead， 就是它一路都是跑第一名这样子，那它从来都不会输别人，然后呢最后就是最后就拿冠军像这样子。那今天的话呢，我们介绍是后面的其他两个也是跟 interval graph 相关的问题。那这两个问题我们在证明下的话，我们就用另外一招了哈。那我们今天的话呢就会使用到是 exchange argument。 那这第二招其实是比较 general 的证明方式，就而且大概是普遍上 greedy algorithm 你大家都可以采取这样的方式来去证，应该会比较容易达成你想要证的目标。好，那今天呢我们先看的第一个问题就是 interval partitioning。 interval partitioning 这个问题呢，其实也有另外一个很有名的名字，叫做 interval coloring。 那 coloring 的话，大家记得这 coloring 是什么，就是着色问题。那所以它基本上是在 interval graph 上面做涂色。好，那跟之前的前一个问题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现在呢其实一样，我们是有很多的 request，每个 request 呢都有开始和结束的时间，所以每个 request 呢就会在时间轴上占用一个 interval， 就一段 interval。 那现在不同之处呢，是之前我们考虑的问题是我们只有 single resource， 就是可能是单一个 machine， 然后可以去执行这些 request。 那现在的话呢，就是我们有 multiple resource， 就我们现在就说我现在其实可以有好几台电脑来去做这些事情，那这时候怎么办？那因为我有好几台可以好几台电脑可以用，所以这时候问题稍稍有点改变。那现在的问题就变成是这样的，就是我一样有给定好多的 request， 分别也一样有开始和结束的时间，就是一个一个的 interval。那现在的话呢，我有 multiple resource 可以用，那我现在目标就是我希望用最少台的电脑完成这些 request。那之前的问题是说我只有一台电脑，所以在只有一台电脑之下，我只能求的是什么？我可以在就是只用一台电脑，但是可以完成越多的 request 越好。那但这个话呢，是我有 multiple 的 resource， 所以我就反过来问的是说，我可不可以用最少台的电脑把所有事情都做完哈？所以在这个问题上面是每个 request 都要被完成，然后但是我要用最少台的机器。好，那这边的话呢，这个问题的话也叫 interval 的 coloring。那为什么叫 coloring 呢？它其实概念上就是把一个 resource 就想成是一个颜色，就涂一种颜色。那所以在这边的话，大家看到有就是很多 interval 给定的 request 的 interval 在这里。那所以在这边的话呢，每个 interval 就要适当的让它 assign 到某一台机器上，让它在特定的机器上去做执行。那当然呢，就是
有 overlap 的 request 之间，这些人当然不能 assign 在同一台机器上执行。那所以呢，像有 overlap 的这些 request 就要分散在不同的机器上去做它。好，那这是interval coloring 的问题。好，那所以刚刚这个问题来说，刚刚给定的那些 interval 呢，其实我们稍微规划一下呢，其实大概用三个 resource 就可以做完，大概基本上就三台机器就可以做完，大家可以来看一下这些request 呢，我们就均匀的分散在三个 resource 上面就可以完成，那这是最佳解。那意思是说呢，你就是要用到三个 resource， 也不会也没有办法比它少了，没有办法比它少。那但是你有可能找到其他种形式的 solution， 这无妨的。那但是呢，它答案都会一样，就是一定是要用三个。好，那现在的话呢，我们在解这个问题之前的话，我们先想要问一下，就是这个问题想要问说，你可不可以用最少的 resource 把这些 request 都执行完毕？那所以呢，在做这件事情之前的话，那我们其实要求的是最少的 resource。那为了要知道什么叫最少这件事情的话，我们先想另外一个跟它很像，但是还不是很精确的问题，就是这个 resource 的数目有没有什么下限，有没有 lower bound 啊？就是说我是不是可以知道一下至少需要多少？我不知道 exactly 要多少才够，但是我可以至少先猜测出是不是有一个道理可以知道说它至少大概需要多少 resource， 这是一定铁定要的。那我希望可以找到它的 lower bound。那为了要找到这个 lower bound， 我们介绍一个概念叫 depth， 深度。好，这 depth 是怎么说呢？这 depth 基本上就是看呢，就任何，就这是时间轴，大家看到这是时间轴，这是 interval 开始结束的时间的。那这个 depth 看的就是呢，其实在任何一个时间点上，你大概就可以发现在这个时间点上有多少的 request 有 overlap。 那这个 depth 指的就是 overall 所有整个 request， 所有整个 request 来看的话呢，最就是overlap 程度最高的那个数字是多少。好，那这个就叫depth。 好，那要怎么找到这个 depth 呢？那其实你就时间轴扫过一次嘛，那你当然也可以慢慢这样扫去算一下，你就发现这边是3333333，以此类推。那所以呢，你就看可以看到说，其实以这个例子来说的话呢，它就是最多大概就是3，就是最多 overlap 的程度就是三个 interval 会在同一个时间点上，然后需要被执行这样子。那所以我知道这个是 depth 三。那有了这个 depth 的概念之后呢，那我当然就知道，其实这 depth 其实就像它，我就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 resource 的这个 lower bound。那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其实大家也很容易理解，因为就任何一个时间点，比如说时间一的这个时间点上有三个 interval overlap， 那我当然知道这三个 interval 呢，那不同的 request 这三个人当然不能打架，不能在同一个 resource 上，我一定要势必要分散在不同的 resource 上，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上它至少就会需要三个 machine 才行。那一样的，那以此类推，其实任何一个时间点你都一定需要它的这么多 overlap 的这些数目的这些 resource 才能够去执行这些 request， 所以这是很容易理解的。那所以这边其实我们可以很快呢就可以得到一个 lower bound， 就是 depth， 这个 resource 的 lower bound 就是 depth。 所以这边我们想要简单先证明一个 property。 好，那这边的话呢，就是不管给定任何的 interval partition 的问题，这个 instance 给你的话呢，基本上你到底需要多少的 resource， 我不知道 exactly 它需要多少，但是我知道它至少需要多少。那至少呢，它会需要 depth 这么多，好，那我们就可以去证明。这个证明其实很 straightforward 啊，就是基本上把算一算就会知道了。好，那这个道理，这个证明其实就把刚刚的分析呢，把它写成文字，其实就是它的 proof 了。那这边的话呢，就当然我就先suppose 呢，其实给定了一些 interval， 就这些 interval， 然后有 i1 哈，那给定就是这些 interval。然后呢，那我先顺一件事情呢，就是在某一个时间点上面哈，有这个在某一个基本上就对不起，
就给定这些interval， 然后呢，基本上我扫完一次之后，其实我会发现给定的这个 instance 呢，它的depth 是多少？比如说以这个例子来说，它就是depth 是三，哈 ，depth 是三。那我先说假设呢，如果给定的这个 instance 呢，它的 depth 是三的话呢，那我就可以知道呢，就是因为这个 depth 根据它的定义是，它 overall 来说呢，在某一个时间点上 overlap 程度最高的那样的那样的 request 的数，所以呢，它是取 max 嘛，所以呢，它一定我根据这个 depth 低值呢，就可以知道它一定在某一个时间点上呢，就有 depth 低这么多人呢，这么多 interval 是 overlap 的。那我就先把这些人先命名一下，一个叫 i1 到 id 好了哈，就产生这个 depth 低的那个时刻，那还一定是在某一个时间点上，然后有 i1 到 id 这些 interval 呢，它是 overlap 的。那既然它是 overlap， 那当然就至少在这个时间点上，它就每个人都不能每个人都需要一个特定的一个 resource 去执行它。那所以呢，我们就会知道呢，这些人至少每个人都要给定一个 specifically一个 single resource 给他，所以呢，这边有第一个 resource， 有第一个 interval overlap， 那我当然就知道，那至少以这个时间点上，那我就要有第一个 resource， 那所以我就知道呢，至少以这个所有的 instance 来说呢，我可以推得呢，至少就需要低这么多的 resource， 那到底低这么多的 resource 足不足够呢？我只是说它是一个 lower bound， 那它有可能不够。那我们等一下再看看会不会发生不够的状况。那基本上我会知道说，至少我们会知道这个 low bound 是没有问题的。好，这边有没有问题？好，那这边其实有一个小小的问题，大家可以回去想一下。假设我给你这些 instance， 就是给你一个 instance， 有这些 interval， 假设有 n 个 interval 在这个时间轴上，然后你回去想一想，你有没有办法呢，在 n log n 的时间内呢，找出低值？可以回去想一下哈。然后就是基本上大家为什么是 n log n？ 如果大家记得的话，就是之前一直提到是 sorting 需要 n log n， 然后那所以呢，这个 operation 大概你可能不免会需要做到 sorting 这件事情。那因为我先假设一开始给你的 request 是散乱的，就是没有任何 order 的关系哈。那所以你可能需要先事先处理一下。然后但是接下来找低这个 depth 低这个值呢，我期待呢它是很简单的哈。那所以大家可以回去想一下应该要怎么去做它。那这个东西 suppose 呢是很容易做的。那大家可以想一下，因为之后后面的这个 procedure 呢，对于如何找到低这件事情，他没有特别去琢磨它哈。那所以，但是你正一去写程式的时候，你会需要去做这件事情哈。那所以呢，既然课本没有写，那大家就回去想一想哈。那我们下次就是等一下，可能中场休息的时候，大家想一想。那可能下一堂课回来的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低要怎么找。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其实这个问题是这样子，我们现在已经前面已经证明，就是这个 depth 低呢，它代表的是所需要 resource 的 low bound， 所需要resource 的 low bound。那这个 low bound 得到之后有什么好处？其实以这个问题来说，它这个问题还蛮特殊的。那其实有一种方法是这样子，就是我们想问的第一个问题是说，我既然知道它是 low bound， 但是其实我不知道这个 low bound 是多疏松还是多 tight 的 low bound， 那我们有没有机会就只需要用这些 low bound 的这个 depth 低这么多的 resource 就可以成功把所有人都做完了呢？那答案是 yes， 就我们可以找到一个方法，只需要这个 low bound 低这么多的 resource 就可以把所有的 request 就做完了。好，那等一下我们先预先告诉这个答案是说 yes 这样。那所以呢，如果有机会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话呢，其实这个 proof 就变很简单，我要去证明我提的 procedure 是
Optima 的话，其实就相对就容易很多了。因为呢，我前面已经先证明呢 ，low bound 是某一个值，对吧？那就不管怎样，不管谁来做，至少我就需要这么多。这是 overall 所有 solution 的 low bound。然后我现在又说，我可以找到一个方法呢，就直接 reach 这个 low bound， 就只需要这个值，我就可以做到了。我就可以做到，那所以我就可以相对我就可以来去证明呢，我做的一定是最好的，因为它是一个 resource requirement 的一个 low bound， 我真的可以 reach 这个 low bound， 所以呢，我当然就可以说，其实我的方法是 optima solution。好，那这个问题我们是打算用这样的方式来去处理它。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这方法到底怎么做呢？好，这方法是这样，因为我们一开始就先给定说，就给你一些 interval 有一些开始结束时间，然后我先假设，有人很厉害，已经先算出一共它的 depth 是 d 这么多哈，它 depth 是 d。好，那所以呢，我现在打算要提的这个 algorithm 就 exactly 就使用 d 这么多的 resource 去完成这些 request。那第一件事情，我就先把这些第一个 resource 做编号，就是一号、二号一直到 D 号的 resource。那我就用这些人哈，这些 resource 去执行这些 interval。那我现在做的事情呢，其实接下来的事情就很简单了。那接下来我就是把这些 interval 呢，每一个人都 assign 到适当的，给他一个适当的 level， 就是 resource 的 level， 然后就完成了。我的目标是这样子。然后，但是重点一定要保持一件事情呢，就是 overlap 的那些 interval 一定要 assign 在不一样的 level 上面，不然就会坏掉，对吧？好，那这就是很简单的这个 procedure。那这 procedure 一共六行。好，那第一件事情的话呢，我先说，就是假设我现在有 n 个 request， 然后呢，每个 request 都有开始和结束的时间。第一件事情的话呢，我先把这些 n 个 request 先事先处理 preprocessing 一下，我已经先按照它的开始时间做 sorting， 开始时间做 sorting， 所以这个 i1 到 in 已经先 sorting 过了，所以 i1 表示的是最早开始的那个 request，in 表示的是最晚开始的那个 request， 我已经先事先处理过了。好，那接下来呢，第二行呢到第六行就是一个简单的 for 回圈，它就是linear scan 一次就做完，他想要做的是这件事情。好，那接下来呢，其实我就一一的按照这个 starting time 的这个顺序呢，把这些 interval 呢一一的检视过。好，第一件事情我就那比如说在第一个 iteration， 我就把最早开始的那个 interval 把它挑出来看哈，那挑出来看，那目前的话呢，所有的 resource 都还没有人 assign 上去哈，那所以第一件事情的话呢，那这个 resource 挑出来看了，这个 interval 挑出来看了之后，我就先把它我就先把那些跟它不 compatible 的那些 resource 先杠掉，然后呢，那基本上把它杠掉之后呢，如果呢还有剩下 resource 没有人使用，就有些 label 是空的话哈，是可以的话，那我就直接 assign 它哈，直接把这个interval assign 到这个resource 上面，这样就结束了。那当然有可能会发生第六行的事情，就是假设如果现在所有第一个 resource 呢，都跟现在我考虑的这个 interval 呢会打架，那就表示找不到合适的 level 给他，那我就只好先不理他哈，就 skip 他，然后呢接下来再看第二个，再看第三个，好，以此类推。好，这边有没有问题？那所以呢，他基本上简单讲一下他做的事情，就是我先把所有的 interval 呢，根据他开始时间呢，从小排到大。好，那接下来一一拿出来适当 assign label。那怎么做呢？我把每个人拿出来之后呢，我就看一下现在呢哪些 label 呢是跟他不会打架的哈，跟他因为 suppose 这个每个 label 上面呢，在某个时刻之下呢，他已经包含一些已经塞好的 request 在里面，那我就看一下现在我考虑这个 interval 跟哪些颜色哪些 level 呢是没有打架，那没有那有打架我当然就不能用，那如果有没有打架的，那我就可以把它 assign 过去。那如果说全部的人都不幸呢，全部的 resource 不幸都跟他打架的话，那我就只好先不理这个 interval， 就先跳过去，再继续处理下一个。好，这是这个简单的 greedy algorithm。好，那这是
概念上是这样做，概念上是想要这样做。那但是 implementation 上呢？ implementation 上的话，大家会发现问题应该发生在三四五这三四五六这几行了。那是这样子的，第一行比较容易理解，它就是反正呢，就是我们虽然目前还没有讲到，但是在其他课程或是之后课程一定会教大家如何把一些数字从小排到大，那我们就先相信说我做得到这样，然后那我们就先说好，我做得到，可以从小排到大。好，那接下来呢，第二行呢，这没有什么，就是 for loop 的外圈嘛，然后那接下来问题是第三行还有第四行。第三行就说我现在考虑每个 interval 拿出来考虑，那我要先把它跟目前的 resource 目前的所有的 level 呢一一做检测，看看会不会 compatible 或打架，就是会不会有conflict 的状况。那所以第三行我需要一个机制可以去检测呢是不是会 conflict 跟这个 resource conflict。然后第二个呢，我需要一件事情，就是第四行的话呢，就是从第三行来，就是假设呢我会检查 conflict， 那当然其实我就可以把那个，那第四行就比较简单，就是那些compatible 不会 conflict 的那个就留下来，那我就可以直接 assign 给他，这样就没有问题了。好，那所以呢重点就是第三行要怎么去做它了。好，为了要做这件事情的话呢，我们就想一个办法是这样子的，就是其实呢对于每个 level 每个 level 其实它对应就是一个 resource， 那我其实呢可以把每一个 resource 呢都 assign 一个 field， assign 一个资讯给它，那这个资讯呢目的呢就是来去记录目前里面收纳的那些 request 最后的一个结束时间点是在什么地方。我想要记这样的资讯，然后所以呢就是基本上呢每个 level 呢我都有一个 finish 的时间，就是目前它已经用了多少，就是在这个时间点之前都已经有 request 占用了这样子。好，那所以呢有了这个资讯之后呢，那我就变得 check compatibility 这件事情变得相对容易。所以呢假设我现在考虑一个新的 request 这个 interval J 呢，那我要怎么去检测跟某个 level 它会不会 conflict 呢？那我就把这个新的这个 request 的 starting time， 然后跟这个 level 的最后一个卡位的那个时间点 finish time 的时间点，看会不会打架。那如果我现在这个 interval 开始的时间呢是比较早的，然后这颜色呢是已经用到后面，就表示它一定会 overlap， 那我就表示是 conflict， 就错过它。那如果我开始的时间呢是小于目前考虑的某个 resource 的最后的那个 level， 最后 finish time 那个 level 的话，那表示呢这是 compatible 的，那我就可以 assign 这个颜色给它。好，这边有没有问题？好，那我大概概念上想要这样做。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个例子。这是一开始刚刚考虑的那个例子，就是给定很多 interval， 然后各自有开始和结束的时间。好，那第一件事情呢就是依据 starting time 从小排到大。好，那就是很容易把它从小排到大，从小排到大之后呢，那我就按照 starting time 给它 indexing 嘛，就是 i1 i2 i3 一直到 i10 这样子。好，那这边的话呢现在问题等一下中场休息时间，大家想一下怎么算一下这些人的 depth 会是3，然后那我以这个例子来说大家知道它就是3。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现在就想办法呢用刚刚的 procedure， 就是用三种颜色把这些 interval 适当的涂色完毕，然后让每个颜色来说里面的 interval 都不会打架，我想要做这件事情。好，那根据刚刚的 procedure 很简单，我就按照顺序来去检视。好，目前呢所有的颜色呢都是空的，没有放任何的 request 在里面，所以现在所有的 level 所有的 finish time level 都是0，就卡在时间点0这一侧。好，所以一开始这个 i1 这个人当然很容易 assign 他，那我就随便就是按照顺序，第一个空的我就 assign 给他。那我就把它 assign 给第一个 resource level 1。好，那接下来就检查 level 2，检查interval 2。那 interval 2这个地方怎么检查呢？那根据刚刚的那个做法，其实每个颜色呢，现在我都会记录每个颜色目前的 finish time， 对不对？那所以大家知道呢，
第二个颜色跟第三个颜色我没有动它，所以它的 finish time 是零。但是第一个 level， 第一个 resource， 它的 finish time 呢就往上 update 到二了，因为已经用掉二了。好，那所以接下来我要做的事情很简单，我就把这个现在考虑这个 interval 二，这个 interval 开始的时间是零，对吧？好，那我就看一下第一个 instance 第一个 label 可以用它吗？第一个颜色蓝色这个人呢，他的水位已经到二了，所以对他来说当然是会 overlap， 因为他已经超过他了，所以当然第一个颜色就不行用。然后接下来他就去看第二个颜色，那第二个颜色可以用，不会打架，那我就把它放下来。好，那接下来就看第三个 interval。 那第三个 interval 一样开始的时间是零。那接下来目前的这个 level 呢，目前这个水位呢，一号呢是到了二，二号的水位到五，三号水位是零，所以呢一号不行用，二号也不行用，那我可以用三号，所以三就下来这样。那三下来之后，当然现在水位就 update 变成是二五二这样的状况。然后接下来再把第四个颜色，第四个 instance 拿下来看。那这个话呢，当然就是现在其实所有人都是可以的，那基本上你可以按照顺序来去扫过它，对哈。那所以呢，就是直接放下来，然后呢，当然第五个也依此类推，然后第六个，然后第七个，第八个，第九个，第十个，好，那这样就做完了。这样就做完。那所以呢，刚刚那个 procedure 只是概念上的说法。那概念上是说，我先按照它 starting time 从小排到大，然后接下来依序呢，把每个 interval 拿出来检视，我应该要assign 给它什么样的颜色。那它怎么做呢？它第一件事情，先把会跟它打架的那些颜色都杠掉，不要看。然后呢，接下来再看还剩下什么样颜色可以用。那有剩下的颜色，那我就 assign 给它。那如果没有适当颜色，那我就只好先不理它，像这样子。那怎么去，那但是 implementation 的话呢，你当然不能这样做它，那所以你需要有一个机制来去检视。那所以呢，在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引进对于每个 level 呢都引进一个 finish time 的那个 level， 然后看一下目前它已经用掉了多少时间，然后呢如果有了这个资讯的话呢，其实我就很容易把它推回去看它应该要放在哪一个level 才是合适的，然后就可以很简单的去做它。然后所以这个基本上这个 assignment 呢，大概每个 iteration 我都可以很容易去做它，就是 check 一下大小关系，然后我就可以去 assign 给它，那assign 给它合适的颜色，然后就结束。那以这个问题来说，等一下我们会探讨一个好，它这个 procedure 具备一个好的 property 是，其实等一下我们看到这个 procedure 第六行永远不会发生。第六行是一个 else， 就是 exception， 就是说如果没有剩下合适的 resource 的话呢，我就只好先不理这个 interval。 那等一下我们会说这个完全不会发生，那意思就是说它一定可以成功把所有人都 assign 到适当的颜色上面，那它是会得到一个合法解。那刚很快 review 一下刚怎么做呢，其实我们就先把 starting time 从小排到大，然后那接下来呢，假设呢，我们已经先扫过算出来 depth 是多少了之后，比如说以这例子来说 depth 是3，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依序每一个 interval 拿出来检视，看哪一个颜色是合适的。那为了做这件事情，每个颜色呢它 always 会 maintain 一个 finish time 的 level。 那我们靠这个检测呢，其实就可以很容易把它 assign 成适当的颜色，然后就把这些 interval 呢 assign 到三个 resource 里面。那而且大家看到这个例子来说，它都是成功，对不对？因为每一个颜色里面，每一个 resource 里面塞的这些 request 彼此之间是没有 overlap 的。那而且它只用到了三个，那就是所谓的 low bound 的这个 resource 去完成这个例子。好，那回到刚刚课程最后呢，就问大家是说，你有没有办法很容易算出这个 depth d 呢？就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想法，就是怎么算这个 depth d？ 我们先假设已经根据它的 starting time 从小排到大了，对不对？怎么算这个 depth d 啊？我很快稍微讲一下，是这样子。
基本上就是这位同学观察到一个重点，就是呢，其实它会影响 depth 的时间呢。其实呢，这个中间中段这个不管这个时间你切得多细都没有什么差别，因为在这一块呢，其实这 overlap 的程度是一样大的，对哈。那所以呢，大家都会发现这个 overlap 的程度基本上只会跟 starting time 跟 finish time 会有变化的时候才会产生这个 depth 的变化性。那所以呢，第一件事情的话呢，我们 sorting 的条件呢，其实刚刚的话是说我们只按照 starting time 去做 sorting， 但实际上呢，我们在这时候呢，其实会根据 starting time 跟 finish time 呢一起做 sorting。那因为每个 interval 有开始和结束的时间，所以大概你有 2n 个数字要去做 sorting， 从小排到大， 2n 个数字从小排到大这样子。好，那在这边的话呢，那我们再说的精细一点好了，就是在 starting time 的时候，因为它的 interval 的关系，interval 的话，我们是认为开始的时间是有占用的，对吧？那结束的时间我是不占它的，这是没有占用的到这个 resource 的。开始的时候有占用，结束的时候是没有占用的，对吧？好，那现在第一件事情就是刚刚说的，我先把每个 interval 的开始和结束时间都先去 sorting， 好，先去 sorting。那所以呢，看起来哈，就是很像呢，我产生一个序列，对不对？好，那比如说以这里来说的话，我看到是什么？我会有一个 S 零，对，好，就是不是零，哎 ，S 一，就是一的开始，对，好，然后呢，就是二的开始。三的开始，像这样，这些刚好在同时间，谁前谁后没关系。然后那但是那接下来再往前进的话，你会收紧，会是 finish time 是第一个结束，还有第三个结束，对吧？好，那谁前谁后也没关系。那接下来呢，看到是四和五的 starting time。好，四和五的 starting time。然后呢，接下来的话就二结束，四结束了。好，一直类推，其实你就可以把它 sorting 好了，对不对？然后就产生一个 sequence， 就是从小排到大。好，那在这边的话呢，其实我是对 2n 个数字做排序，对不对？那所以呢，大概就是当然是拿2这个 n log n， 这个 n 呢现在是 2n， 那但是一样，其实这个级数不会改变，就是它仍然是放的在 n log n 身上，好，这是没有问题的。好，那接下来呢，其实我就开始从这边开始扫过去 linear scan 我刚刚 sorting 好的这个 sequence。 那我现在的话呢 maintain 两个变数，一个就是当下现在 depth 的变化，然后另外一个话呢就是我真正要的答案，就是那个真正的 depth， 我先暂时叫它的 d-depth， 这样 d-max， 然后呢随时的这个 interval 的 overlap 的量我先暂时用 d， 那但没关系。那 initial 的话，当然 D 和 D max 我就 initial 变成零，然后开始做累加。好，那接下来呢，那我就开始扫。那当然呢，这个 S 1我们知道 interval 的开始呢，它是我要算它占用这个 resource， 所以它会要把它算进来。所以呢，当我这个 S 1的时候，其实我就要加一，对不对？好，那所以这个时间点目前的话，我就把它加一。所以目前这个时候呢 ，D 就加一。然后所以意思是这样子，我maintain一个 D 还有一个 D max， 好，那遇到 starting time 的时候我就要做加的动作，对吧？做加，然后所以呢这边我就变1，因为原来是0嘛。好，那当然我一做改变之后，我当然就要跟目前最厉害的比较，对哈。那一开始呢，一开始这两个人都是零，对不对？从零开始。好，那我遇到 S1 的时候，我就加 D， 这时候变成一。然后呢，这时候怎么样 ？D max 这个人呢？那我要 update， 因为这个一比目前的 current max 还要高了，所以我这时候也会变一这样。然后一样的遇到 S2 也是做加，因为它会 overlap 这样。好，那遇到 starting time 都是加一的动作，那遇到 finish time 呢，因为它再也不占用，它会释放，那所以我们就做减一的动作就是了。
那所以当然这个地方就会变二，然后这个地方就会变三，对不对？然后呢，那接下来呢就减掉，对，那减掉这就变二，然后减掉这就变一。哎，对不起，这是加加，那 S 四了嘛，所以这时候加，然后又把它加回来，好，以此类推，你就可以做完了，对吧？啊，以此类推，你就可以做完了。好，那但这边的话呢，大概有几个时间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有没有出现呢？啊，这例子好像没有出现哈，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 sorting 呢，还有一个地方需要注意的是，刚刚同学没有特别提出来，但是实际在计算的时候会发生错误的，那就是我们要考虑一个 case 是这样子：如果在某一个时间点，在这个时间 t 的这个时候呢，我出现了这件事情，有 interval 离开了哈，就 finish 了，然后但是也有 interval 开始了。也有 interval 开始了，好，那这时候的话呢，那因为它是相同的时间啊，哦，它是相同的时间，对，好，那请问一下，那这个是发生了 finish time， 这是 starting time， 同一个时间点上同时发生 finish time 跟 starting time 的时候，谁要排前面，谁要排后面？啊？先 finish， 对不对？然后再 starting， 不然你会怎样？会多算了，对不对？会多算，所以呢，这地方要稍微小心。但是这个 case 里面，不好意思是没出现的。那但是这是真的会发生的哈，所以实际状况下你要考虑这样的 case。那所以你在 sorting 的时候是这样的，就是反正一样是从小排到大。那但是呢，如果它的时间刚好是相同的 ，exactly 是 exactly the same time 的时候呢，那你要 finish time 先 sort， 然后再换。Starting type， 然后但是相同 type 就是一样都是 starting 或是一样都是 finish 的时候，谁前谁后啊不重要哈，这不会影响结果。好，这样有没有问题呢？好，那这样做的话呢，那这样我扫完的话呢，其实要花多少时间？那我这个扫完呢，基本上我的确这个产生这个 sequence 的时间是 n log n， 那但是呢，我算这个 d max 需要时间。需要多少时间 ？On 对不对？然后需要每个时间点都 check 吗？哦，没有这回事，对不对？然后就算它占100万的时间，我也跟它没关系，对哈。那所以这边的话呢，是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这样一个简单的 procedure， 其实它跟它的 interval 的总长度是没有关系的哈，是没有关系的。而且其实。老实说，不知道为什么，我也还蛮常遇到这种问题，就是然后类似，然后你可以用做一些变形，又可以再去处理别的小问题，这样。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来探讨一下刚刚提的这个 procedure 呢，它的 optimality， 我们要看一下它是不是最佳解。好，那当然放在这里就表示它一定是最佳解，只是我们要怎么去证明它而已。好，那在这个问题当中的话呢，我们的手法比较特殊，它的 strategy 比较特殊，它是这样。它一开始的时候，我先分析一下这问题呢需要的这个 resource 数目的 low bound 是多少啊？那我先想办法先去分析这件事情。然后分析了之后呢，我就想要看一件事情是，我没有找到一个办法直接可以 reach 这个 low bound。那刚刚的 procedure 的话，就是我们发展出来的这个 procedure， 我们接下来当然就要证明说，其实这个 procedure 是正确的，然后它的确会 reach 这个 low bound。那既然我的 solution 会直接 reach 这个 low bound， 那当然不用讲，我的方法当然就是可以得到最佳解，因为不管怎样，所有人提的其他方法只会比我多，或者是跟我一样多，那所以我一定是最好的。好，那为了要做这件事情的话呢，那我们大概分两部分来去说它哈。那是这样子的，第一，我们要去证明它是最佳解。然后，如果是证明它是最佳解的话呢，我要证的是这个。我要说的是，我提出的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呢，它的确呢是合法的。那意思是说，我每个 interval 的确会给它一个 label， 就是。resources 意思，而且呢不会有 overlapping 的那个 interval 会 assign 在同一个 resource 身上。好，那所以如果这件事情是成立的话呢，这件事情成立的话呢，就表示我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它是合法的。好，那接下来呢，
那接下来其实我要去我的证明就分成两件事情要去说明它。第一件事情呢，就先说前面这个，就是说其实我每个 interval 都会得到一个 label。那意思是说我想要说明的是这第六行是不会发生的，第六行是不会发生的。那刚刚我们为了让这个 procedure 好像让它正确性，然后为了防呆措施，其实我们有做第六行，就是如果找不到没有剩下 合理的 level 留下来的话呢，我就先 skip 这个 interval。 那但是呢，我们等一下可以去说明一下这个第六行是不会发生的。好，那现在的话呢，我们要先说每个 interval 都会得到一个 level。 好，那现在那要怎么去说明这件事情呢？那我们先说这样子，就假设啦，就假设呢有一个instance， 有一个 interval ij， 好 ，interval ij 呢，那这个 interval ij 呢，它跟前面有 t 个 interval 有 overlap， 有 t 个 interval overlap， 那当然它 overlap 的时间可能有长有短，但是有一个时间点我一定可以抓出来，就是这个 ij 这个人的 starting time 那一点，哈 ，starting time 那一点绝对跟前面我说的这个 t 个 interval 是 overlap 的，是 overlap 的，那我就 check 这个时间点就好了，就是这个 ij 这个人的 starting time， 这时候呢如果他跟前面 t 个 interval 是 overlap 的话呢，一定在 ij 这个 starting time 呢，这 t 加一个人呢绝对是同时会就是会通过这个时间轴。好，那既然他是在这个时候是通过这个时间轴的话，那我们前面不是有说 depth 的概念吗？好 depth d 这个概念，那我已经一开始我在设定这个 procedure 的时候，这个 depth d 多少我已经知道了，那这个 d 代表的是什么？ depth 代表的是说扫过所有的时间轴呢，找寻这个最大 overlap 的量，对吧？那所以我会知道呢，这个 t 加一呢一定会小于等于 d， 好 t 加一一定会小于等于 d， 对吧？那既然 t 加一小于等于 d 的话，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真的在进行这个 procedure 的时候是这样子的，到我第三行的时候呢，我现在 check ij 了，对，好 dj 个 interval， 那这时候呢会怎样？先把前面跟它会 conflict 那些人都杠掉，不要算，对不对？好，那我现在知道什么？就是 total 在这时间点，它 starting time 这个时间点呢，有 t 加一个 interval 是 overlap 的，对，然后呢我知道在这个时刻呢，这前面这个 t 个人一定各自有颜色，对吧？好，各自已经有颜色了。然后呢，那我知道这个减法减一下，我会知道这个 t 是小于等于 d 减一的，哈 ，t 是小于 d 减一的。那意思是说，这个前面 t 个人呢是各自有颜色，但是这 t 有多少，再怎么样也是小于等于 d 减一。意思是我 total 呢已经保留有 d 个人，其中用掉 t 个人，但是 t 是小于 d 减一的，所以怎么样？至少一定会有一个颜色是留下来的，对吧？至少会剩下一个嘛，哈。那我不知道会剩多少，但是一定总是有，至少有一个是剩下来的。那既然有一个是剩下来的，那我就会进到第四行啊，就有人剩下来，所以我就可以 assign 它。那所以当然它一定会得到一个合适的 level， 所以呢我会知道每个 interval 都会有 level。 好，那这是第一段，这边有没有问题呢？好，所以意思是说这个 procedure 做完之后呢，其实每个人都会得到一个适当的 level。 好，那意思就是说呢，这第六行可以不用理它了。那我们真的在 procedure 在写的时候，其实你不写这第六行是没关系，因为我保证它不会发生。好，那刚说的是，刚刚第一部分我们说的是每个 interval 都会给它合适的 level。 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说呢，两个 overlapping 的 interval 不会 assign 到同一个 level 上，那这就表示不会 conflict 的意思。好，那这件事情怎么说呢？这基本上我们还是要回来看这个 procedure， 就是你要去证明这些 property 一定都是 follow 这个 procedure 的运作来去说这些道理。好，那我们先说好了，就是假设我先考虑两个会 overlapping 的 interval， 我再说其实他们会各自得到不同颜色。好，那假设呢我们现在有两个 interval， 然后他们会 overlap II 和 IJ 这两个人，那我先说他们两个，反正不管怎样总是有一个人是排在前面，一个人是排在后面嘛，那我就先说
I 比较前面 ，J 比较后面。I 比较前面 ，J 比较后面。那我现在就看一下 J 这个人，我在处理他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好，那当我呢进到这个 IJ 这个 iteration 的时候，那 J I 我进到 J 这个 iteration 的时候，当然 I 这个 interval 已经先处理完了。他既然已经处理完的话呢，那反正我就 suppose 在那时候他已经得到一个 label 了，因为前面第一部分已经说每个 interval 都会有一个 label 嘛，那我就说好，那我在处理后面这个 IJ 这个人的时候， II 已经找到，已经在前面的 iteration 已经得到一个 已经得到一个 label 了。好，那现在我会知道呢，第三行这个地方告诉我什么？第三行这个时候告诉我呢，其实我在做这个 procedure 的时候，我在处理 IJ 的时候呢，前面那些呢，前面 II 所使用那个 interval 那个 level 一定会被我杠掉，对，它一定会把那些 conflict 那些会 exclude 掉，就去掉，不要看。好，那因为它会先去掉，所以再怎么样呢，我 IJ 这个人呢，绝对不会跟 II 而赛到相同颜色。好，那这样就结束了。好，这边有没有问题？好，那综合这两块呢，那当然我们就得到了前面第一块呢，讲就是其实每个 interval 呢，这个 procedure 做完之后都会得到一个合适的 level。 那第二个呢，第二个部分讲的就是两个会 overlapping 的 interval 会各自得到不同的 level。 那所以这两件事情合起来，当然就表示我吐出来的结果是合法的解，是一个合法的解。好，那现在当然我就可以说这个是我的这个 procedure 是 optimal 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 procedure 一开始在设定的时候，我 total 的 resource 只设定在 depth D 上面，那 depth D 是 low bound 然后是最低的，然后而且我说依照我这个 procedure 做完之后，我最多我就是用第一个 resource， 然后就可以成功的把所有的 interval 都 assign 完毕，而且所有人都不会打架，然后所以呢，当然这个解当然就是最佳的，已经 reach 到 low bound。 好，那所以呢，根据这样的证明，前面已经先说了，就是我就是用第一个 resource， 好，第一是 low bound， 然后呢我 always 呢又可以只使用这个第一个 resource 就完成 assignment， 那这个 assignment 其实都会是合法的，那所以其实 always 都会吐出这最少的 minima possible 的 label 数，那所以其实它当然就是 optimal。 那这边就证完，那这边有没有问题呢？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第三个问题。第三个问题一样还是跟 interval 相关，我们前面几个问题其实都是讨论在 interval 上面。那这边但是 interval scheduling 上面就充满了各式各样的变形啊。那当然其实还有一些其他变形，然后也大约可以用 greedy algorithm去完成它，那但是我们在这堂课里面就没有去讨论。那我们就举这几个例子。那第三个问题的话，我们就也是要做排程。那这边的话，我们要 minimize lateness。啊，这同学可能有时候会遇到这种事情，应该还蛮常发生。那在这边，在这个例子上面呢，我们所使用证明法是 exchange argument， 这是非常常用的，去证明一个 greedy algorithm 可以到达 optimal 的一种证明方法。好，那现在这问题又跟前面的问题又不一样了。好，那现在是这样子，一样是我有很多的 request， 然后但是现在的这个 request 没有 starting time 了，没有 starting time 也没有 finish time。 现在我要做的就是要帮他们决定什么时候做它，我要现在要帮他们决定什么时候要 start 这个 request finish 它这样子。好，然后但是我有什么额外的资讯呢？每一个 request 都有 deadline，都有 deadline。 然后这同学很常发生的就是今天收到 homework 2， 对不对？然后等一下上了另外一门课，然后又有新的 assignment， 那每个人给你的 assignment 都有不一样的 deadline， 有些跟你说我明天就要，那有些人说下礼拜再交就好，然后就有各自不一样的时间。那每一个 assignment 当然所需要花的时间不一样，那因为这个 homework 只有两题，所以很快就做完了，但是也许你等一下上其他课就发现他需要你做两天，像这样的。那所以每个人所需要的花的时间不一，每个 request 所需要花的时间不一样，那有各自不一样的 deadline 时间。那现在问题有一点小小改变了，我一样要把这些 request 做完，因为
好啦，就是我们大家都是好学生，所以总是会想办法把作业全部写完，对不对？好，那现在的话呢，就是请你帮自己规划一下怎么完成这么多的作业这样子。然后呢，因为每个人都有每个作业都有 deadline 啊，那所以现在的问题呢，我的目标就是要去 minimize 迟交的程度。就当然最好就是大家都不要，就是所有作业都可以在及时写完，然后交出去，不要产生迟效状况。那如果真的不行啊，就是时间真的不够做这么多，那我可能真的会发生迟交状况。那我也希望这个迟交的程度越少越好。好，那但是这边的话呢，这个 lateness 的定义比较特殊，是所有的作业，就是假设有好几个作业我都会迟交，那我只取最大迟交量这样子啊，没有加成。只是取最大这样啊，所以这个有点 unreal， 对不对？好，那举例来说啊，就是刚刚这些 request 啊，这些作业呢，那我就这样安排它。安排它之后呢，好，那不好意思，就是我发现了这门作业就第四个 request 呢，这时候要 deadline， 但是我就晚了一点给他，就晚了一天才做出来这样。那所以这个作业就有迟交哈。那迟交多少呢？就是我 finish time 减掉它的Daylight 时间差哈，那就这个 lateness 就是一这样子哈。那其他呢都很乖，对哈。那比如说第一个作业呢，就是 Daylight 在这时候，但我早就做完了哈。那所以呢，这个地方没有 lateness， 没有迟交，所以这个叫零哈。就我就取 maxima 的零和这个 finish time 减掉Daylight 的时间差这样哈。那如果都没有发生迟交，就没有迟交，所以我就是零。那如果有迟交呢，那就把它减一下，就把它相减一下，然后就会得到我迟交的程度。那 overall 所有呢，我只取最大迟交的那个量。那所以呢，有一个状况是这样，就假设六个 request 我全部都迟交，但是大家都迟交一天，然后以这个题目来说呢，跟另外一个同学只迟交一样作业也是一天，然后好，我说这两位同学是一样差的，这样就是以这个题目来说，可能没有那么真实，对不对？然后当然大家也可以回去想一下，把这题目调整一下，那看看是不是也可以用 greedy algorithm 求得最佳解。好，那但是我们先 follow 一下，就是好，目前我只探讨这样的formulation。好，一样的发展 greedy algorithm， 第一件事情我们就想一下要 greedy rule， 因为它 always 是在 step by step make a decision， 那每一个 step make decision 要 follow 一个 greedy rule 来去决定当下所谓最好的解。好，那所以呢，我们就想了几个可能的方式来去做这些 request。第一个呢是 shortest interval first， 那第二个的话是 smallest slack first， 好，那第三个的话是 earliest daylight first。 好，那基本上呢，大家都一定有学过那个轻重缓急嘛，事有轻重缓急，然后你要先处理哪一个啊？那等一下我们再来谈这件事情。然后那第一个概念很简单，就是哪一件事情最容易做，我就先挑简单的做这样子。好，那这是第一个概念，就是 shortest interval first， 就反正它花我最少经验，我就先处理它再说。好，那第二个的话呢是 smallest slack。 那 smallest slack 的话，因为目前我现在手上有多少的 request， 其实我就以现在这个时间点开始算嘛。好，然后呢，那 smallest slack 看的话呢，就是看一下说，假设我从现在 take 这个 request 之后呢，我需要花 TI 这么多的时间去做它。TI 这么多，就每个 request 都有一个执行的时间 interval 时间是 TI， 然后但是它有一个 daylight 是 DI 这样。那我就看一下 daylight， 然后减掉我现在如果开始做它呢，然后中间完成它的时间就会在 TI 时候完成。那我看一下这两个相减呢，谁比较小？那比较小的话呢，就表示它好像很紧急，就是我马上做完它就要马上交了，这样就感觉很紧急哈。这是第二个想法。那第三个想法呢，就是直接看 daylight 谁比较紧，就是轻重缓急，直接看一下急的那个谁最急，然后如果他跟我说下午就要，那我就要赶快先做他这样子。好，那这三个 greedy rule， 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跟之前的做法很像，我们就来看一下哪一个 greedy rule 是不是会发生一些
特殊的 case 呢是会违反让它不让它产生 optimal solution， 意思就是想办法举一些反例，看你可不可以反驳自己这样哈。好，那这就只好大家想办法去想一下。好，那第一个 case 呢，我们就举一个简单的。好，这边是这样，假设我现在就只有两个 request， 然后呢分别做完这个 request 所需要的时间是一个单位和十个单位这样子，然后但是第一个 request 的 deadline 很久，就是T 等于100的，就是100天之后才会跟我要，然后但是第二个作业呢就是10天之后就要，但是第二个作业我真的就要花10天去做它这样子。那以这个例子来说呢，如果是 shortest interval first 的话呢，我会先处理简单的，那我就先把一拿出来做。好，那一拿出来做之后，它的结束时间点是 T 等于一，好， finish time 会是一，然后接下来做第二项，然后做了第二项之后呢，它最好也不过是从时间一做到时间十一，所以呢我真的完成它的时间是在第十一天的时候才完成它，但是我第十天就要交作业了，所以呢就会迟交了哈。那所以这个 case， 那这是按照这样的 rule 来去做。但是反过来呢，因为第一个 request 虽然很简单，但是它其实一点都不急。好，那他很久之后才跟我要，所以其实我老实说其实不需要这样做，我应该先 take 第二个再去 take 第一个就好了。那这其实我先做第二个，其实十天之后我就交作业，然后就也没有迟交，很准时，然后接下来再去做第一个我还很充裕这样子。好，那就是所以这个方法就不好。好，那接下来第二个是 smallest slack， 那我就看一下 D 减T 之后的差异最小那个，我就觉得它很紧急这样，然后要把它拿来做。然后这是一个例子，第一也是两个 request， 那分别呢就是第一个 request 呢要花一天去做它，但是两天后 deadline， 然后第二个话是要花十天去做它，十天之后 deadline 这样子。那如果呢如果是 smallest slack 的话，我就是把这两个值把它做相减。那我发现二的话呢，就是十天做完之后，十天就要交。所以这个 slack 这个余 slack 就是剩下的余裕的时间了哈。那这个是很少，这个零对，刚刚好。那这个二减一呢，还有一天的差异这样子。那说如果根据这个原则的话呢，我会先 take 第二个 request， 再做第一个 request。然后但是当我这样当我这样做了之后，第二个 request 先做，然后做完它的时候是十天之后的事情，对不对？那所以 T 等于十的时候做完它然后交了作业，所以这个人没有迟交，但是 T 等于十了之后我才去做第一个 request， 那做了第一个 request 之后，那在 T 等于十一的时候才做完它，但是它的 deadline 很紧，其实T 等于2的时候它其实就要交作业了，所以将减之后就变成你会有一个 lateness， 是11减2就会有9，对不对？9的 lateness。 但是你如果倒过来做呢，就是1的先做的话呢，基本上呢你1的做完之后是时间 T 等于1的时候做完交，所以1不会有迟交。那2的话呢，就只好从 T 等于1之后开始做10天，然后就会接下来是在 T 等于11的时候可以做完交作业。那这样相减之后呢，它会有一个 lateness 是一，好 ，lateness 是一。那但是以这个题目来说，我们刚刚有说我们取的是 maxima 的 lateness， 这样哈。那所以呢，第二种方法只迟交，就 maxima lateness 是一天，然后但是前面那个方法呢 ，maxima lateness 变成是9，所以相对来说前面那方法以这个题目来讲反而是不好的。那所以这个第二个 rule 也不好。好，那接下来当然就第三种啊，就是deadline 越早 deadline 越早拿来做，对不对？好，就是越急的越先做这样子。好，这是第三个。好，那所以在这边的话呢，其实它概念就是反正就是 deadline 越早我就要先赶快先完成它就是了。这其实还蛮符合平常一般人的状况啊，就是如果他真的很急，你也只好把他做给他，请说。那如果有两个 request 会迟交的话，他是取最大的那一个。那为什么加扣扣？哦，那你也可以加起来，那就变另外一个题目。跟这个就不一样。跟这个题目就不一样，因为它变成是加成的效果，所以那就是另外一个问题。
那我们现在探讨的是这个问题。我刚刚有说它不一定很合理，对吧？那你可以改，然后改了之后，你也可以想一想是不是有合适的 greedy algorithm 可以 optimally 去 solve 它这样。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现在有的是这样子的，就是好，那现在很简单，就是 earliest deadline first， 对哈。然后所以第一件事情的话呢，就是先把这些 request 根据它的 deadline 先后呢，从小排到大。好，那接下来从小排到大了之后呢，那就其实就按照顺序丢下来哈。好，就做完了哈。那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很简单。好，他就是先按照 daylight 从小排到大，然后接下来呢就按照这个 daylight 的顺序呢而散下去，然后呢这边的话呢其实他中间就没有空档，就是第一个做完马上做第二个，然后再做第三个，以此类推这样，所以他是压得很紧的，压得很紧的。好，那这边有没有问题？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来我们为了要去证明其实这方法是最好的，那接下来其实我们先去探讨它有一些很好的 property。好，第一个观察是，根据前面的这个例子呢，就我们发现这个 procedure 是这样，按照这个 daylight 的顺序呢，从小排到大，然后接下来呢，就按照这个顺序呢，把第一个 request 做完之后，紧接着就做第二个 daylight 最早的，然后接下来做第三个 daylight 最早的，就是它是紧接着做，所以中间都没有空窗的时间。啊，所以第一个观察我就知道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其实它产生的这个 schedule 是没有 idle time， 就中间不能休息，就是一直把它做完这样子。好，那为什么呢？就是大家来看一下这个 procedure， 当然就看到其实我们就是紧接着 assign 下去嘛，那当然就是后面那一个人的 starting time 就是接着前面那一个人 finish 的时间，然后继续往下加这样子，然后中间都不会断掉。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证明第一个 property。我可以，这个证明很简单，然后大家可以想一下。那这边的话是说，其实呢 ，always 一定有一个 optimal 的 schedule， 一定存在一个 optimal 的 schedule 的方式，它是中间没有空档，是没有 idle time。啊，那这里这个很容易举画图就知道了。假设啦，假设这个人是最佳解。这个是最佳解，就是假设这边有三个 request， 然后每个的 request 的 deadline 是分别是4、6、12。那你看一看，大家都知道，其实所有人都没有迟交哈，所有人都没有迟交。那中间我还可以小小休息一下这样子哈。那这是最佳解，因为它其实没有迟交，我就觉得它是最佳的。那 latency 是零嘛？好，那但是其实上面这个是没有 是有 idle time 的。那其实呢，我也可以把它压一下哈，就是我说、中间我都不用休息哈，全部把它按照这个顺序，但我就顺势哈往左边靠紧，就中间都不休息。其实下面这个也一定是 optimal， 对不对？也没有迟交啊，因为根据这个问题来说，我只探讨的是latency 的就 maxima 值这样哈。那上面这个没有迟交，所以latency 是零，下面这个人也没有迟交 ，latency 也是零。那所以呢，但我会知道，如果有一个 optimal solution 中间是有空档的，其实我也可以把它缩一下，变成下面这个没有空档的 solution 一样还是 optimal， 就是它的 optimality 是不会因为压缩这件事情被改变。啊，这个很容易看它，对不对？看图就知道了。好，那第三个接下来我要看的就是没有 inversion， 没有 inversion。 什么叫没有 inversion？ 等一下我们来看它。好，那先讲一件事情是这样子，就是我们现在这个第三个问题，我们接下来的证明想要用的是 exchange argument。 那这个 exchange argument 呢是这样子，这个顾名思义，它就是用交换的方式慢慢把一个 solution 换成我心目中想要 solution， 这是它的概念。Exchange argument 大概通常做法是这样子的，就是它的那个手法是这样：我先假设有一个人哈，反正不管怎样，就想象有人很厉害，他找到一个 optimal solution， 但是怎么找的我不知道，反正就是我就 suppose 有人用他的方法找到一个 optimal solution， 然后但是我现在考虑的是，我现在用我的 greedy 方法找到一个 optimal找到一个 solution。 好，那我现在要做的 exchange argument 是这样。我想要试图想要
做一件事情，就是因为那个 Optima Solution 是别人找到的，那我现在有我一个 Greedy Algorithm 产生的解，但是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 Optima。 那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我把那个别人产生的那个 Optima Solution 当中如果有不符合我 Greedy Rule 的部分，我就把它挖掉换成我的，这样把它挖掉换成我的。那我这样把它挖掉换成我的之后，把它改成我的样子了之后，我要去证明我做这样的手脚呢其实不会损害它的 optimality， 那我就结束了。那我要做的事情就这样，就假设有人先找到一个 optimal solution， 然后这个 optimal solution 怎么找到其实我不知道，它绝对不是因为 greedy rule 做的，像是这样。然后呢接下来我要做的事情呢，就是我把它透过一些交换的方式 exchange argument， 透过一些交换方式呢把里面的部分做一些手脚，把它改成像 greedy rule 的样子，然后把它做修正。那我要证明修正之后它一样是 optimal， 然后就可以了。好，那在这边的话呢，那我们就介绍一个叫 inversion 的概念。那这个 inversion 的概念是这样， inversion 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刚刚在排序的时候是这样，根据它 daylight 的先后然后排顺序，对吧？根据它 daylight 的先后然后就 schedule 它这样。然后所以呢 inversion 就是反过来嘛。那所以它意思就是说呢，就如果有人 daylight 比较早，然后但是我比较晚做它的话，那我就说这边有一个 inversion。 然后所以它很简单，就是假设有 IJ 两个人， IJ 两个人 daylight 呢，Daylight 其实 J 比较早，然后但是我在 schedule 的时候我把 J 放在后面来去做它的时候，那我就说这边有一个 inversion。 好，第一个我想要证的 property 是这样子，就是所有的 schedule， 所有的 schedule 只要里面没有 inversion， 没有那种就是要比较早交但是比较晚做它的这种状况，或者是呢而且没有 idle time， 中间没有休息，就是都是压紧的这种，一定会有相同的 maxima lateness。 意思是说只要所有的 schedule 它没有先后调换，然后呢所有都是压紧的话，这些 schedule 呢量测出来它的 lateness 都是一样，意思是说这些人都会一样好，就是或是一样差。好，那我们先讲一下哈，就是所以在这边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件事情是这样。好，如果有两个 different schedule， 就假设有两个同学分别找到不一样的 solution， 然后呢我先说这两个同学找到的 solution 呢都没有 inversion， 都是反正都会有一些先后就是都会按照 daylight 的先后顺序去安排它这样子，然后中间都没有 idle time， 中间都没有 idle time。 如果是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大家会知道呢这两个同学呢如果都没有产生的 schedule 都没有 inversion 的话，意思就是说其实在这里面所有的这个 request 其实都会按照它的 daylight 的顺序排好。那但是为什么还会产生不一样的 solution？ 那唯一可能的解释就是可能这些 request 有一些 request 是在同样的 daylight 时间，在同样的 daylight 时间，比如说同一天要交好几个作业，那这些同一这些丢在同一天的这些作业，那你当然在处理它的话这些可能会有小小的先后顺序关系，那只有这边会发生不一样。好，那所以呢我会知道，就如果有两个同学他产生的 solution 都是没有 inversion 也没有 idle time 的话呢，那这两个 schedule 呢一定大部分的部分都一样，只有那些相同 daylight 的 request 呢先后顺序可能会有点不同。好，那假设那我就把那些不同的部分挑出来看，不同部分的那些有相同 daylight 的那些request 挑出来看，那就可能各自先后顺序有不同。那 even 是这样子的话呢，基本上因为在两个 schedule 的话，这些 request 其实它 daylight 时间都相同，所以呢它的 lateness 一定就是算最后这些 request 不管谁先谁后，一定就算最后一个做完的那个人的时间。好，那所以这个的话呢，因为这些 job 呢一定都是按照这个某一个顺序把它粘在一起做的，那所以呢这个 daylight 呢这个 lateness 呢反正就是抓最后那个人。
好，那所以基本上呢，就是不管怎么样呢，不管怎么样，其实这几个假设有三个作业都丢在今天，都丢在今天。如果会发生 lateness 的话，一定是我最晚做的那一个作业，就是 lateness 的程度是最大的。然后那另外一个同学呢，可能是另外一个他比较晚做那个作业 ，lateness 是最大。但是因为大家都丢在同一天啊，都丢在同一天，所以呢，不管怎样，结束的时间其实还是抓的是一样的。就以最后完成那个人来讲，好，这两个其实是相同，所以两个人其实是同时会有相同的 deadline， 相同的 lateness， 这边大家可以同意吗？就是反正就是那一段 interval 就是可能 A B C C B A 不一样，然后但不管怎样，这一坨整体结束的时间会是相同的，那都 always 是抓最后完成那个 request 的 finish time 来去算lateness， 那所以呢这个其实大家的贡献是相同，只是request 是不同的，那所以但是这个值是没有改变的。好，那接下来的话第二个话呢，就是我们可以去证明一定存在一个最佳解哈，最佳 optimal 的 schedule 呢，里面是没有 inversion 也没有 idle time。 好，那其实在前面我们已经用一个很简单的小图去 demonstrate， 其实那个图你把它写成文字其实就是简单的证明，你大家就可以知道其实呢，就你 even 有一个 optimal 的 solution 中间有 idle time， 你就可以把它 pack 一下变成没有 idle time 的 optimal solution， 所以呢一定会这个 optimal schedule， 我一定可以让它变成是没有 idle time， 所以这部分是没有问题。那接下来我要看的是说 optimal 的 schedule 呢是没有 inversion 的，是一定可以找到一，不是所有的 optimal solution 都没有 inversion， 我只是要说呢，我一定有办法呢找到一个 optimal solution， 它其实是可以让它没有 inversion 的。好，那接下来的话呢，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有 inversion 的话会怎样，有 inversion 会怎样。那我们这边的话就来看一下假设啦，假设有一个 optimal solution O， 那它有一个 inversion， 它有一个 inversion， 我们现在就要想办法做 exchange argument 就是了。好，那假设有一个 optimal solution O， 那它没有 idle time， 意思是说我先把它压好。那接下来的话我就说不巧，因为这是别人做的，那所以它可能里面有 inversion，啊，它里面有 inversion， 那它 inversion 可能发生好几个地方，但是不管怎样，我就抓最临近的那两个人出来看就行了。好，那我就先说 I 跟 J 之间有发生 inversion， 意思是说这两个人呢，就是 J 是比较早就 due， 就 deadline 比较早，但是我比较晚去做它这样子，那这是就这边就会有一个 inversion。好，那接下来做的事情很简单，因为既然它有 inversion， 我就把它 swap 之后，那我当然就可以解掉这两个人之间的 inversion， 就是相反的状况了嘛，那我就把它做交换。好，那做了交换之后呢，那我就会知道 swap 了之后呢，其实我就会得到一个新的 schedule， 那这个新的 schedule 就会少掉一个 inversion， 然后就会少掉一个 inversion。 好，那我其实要说明的就是这个交换了之后呢，其实这个交换了之后的 lateness maximum lateness 呢，绝对不会比原来的那个 solution 还要大。那如果这样就成功了，对吧？好，那怎么做它呢？做简单的加减法去比较就行了。好，那我现在先说是这样子，就我现在考虑一个 inversion 是这样，就 I 跟 J 之间有 inversion， 那 J 呢，它的 deadline 比较早， I 的 deadline比较晚，那但是我却比较早去做 I， 然后比较晚去做 J， 所以这边有一个 inversion。 那它的 lateness 怎么算？那当然我们就是至少在这两块来说，那其他我们先探讨这两个人可能会产生的 lateness 的话呢，那当然是 I 的finish time 去减掉 DI， 然后 J 的 finish time 去减掉 DJ， 减掉 DJ。 好，那在这个时间点上的话呢，好，那当我这样交换了之后，当我 swap 了之后呢，那我的这个新的下面这个 finish time I 的新的 finish time 就会是原来的FJ， 对，原来 J 的 finish time， 因为把它 swap 了，所以呢这时候的这个lateness 是 I 的减掉 DI 的，然后 J 的减掉 DJ 的。
好，那当然我会知道呢，其实当我这样 swap 了之后，下面这个 maximum lateness 其实它会缩小，它会缩小，因为原来是这个呢比较早 due 的，但是比较晚做，所以这个距离是比较大的，对哈。然后那这个是比较晚 due 的，但是比较早做哈。那所以这个它的问题会产生是 J 这个人身上，他呢是他这么晚才做完，然后但是很早 due。那但我现在把它 swap 了之后呢，基本上呢其实我会知道以 J 来说呢，他的 finish time 提前了。所以以 J 来说，它的 maximum lateness 当然，它的 lateness 当然就缩小了。那但是呢，大家可能在意说，那我 I 也把它变后面了，那它会不会比较糟？哦，当然不会。它虽然以 I 来说是会变糟糕，但是这个 lateness 的量还是会比原来的还要小。那所以呢就没有问题，所以当我这样交换的时候，其实 maximum lateness 呢绝对不会比原来的还要更糟糕，所以我这样的inversion 其实不会改变它的不会让它的 solution 变糟，所以如果原来是 optimal 也不会因为我这样做破坏它。好，那只有这两个人被动到，剩下都没有动，对吧？那所以其他人的 lateness 的贡献是一样的。好，那所以这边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这样就可以说基本上其实如果有个 optimal 的 schedule 的话呢，我可以去证明它是没有 inversion 也没有 idle time。 所以当我这样做的话，基本上如果一个 optimal solution 里面有 inversion 的话怎么样，其实我把它交换了之后，如果它是 optimal， 其实我这样交换也不会破坏它的 optimality， 对吧？然后所以基本上是可以的。那所以 exchange argument 想要做的其实就是要这样子做。那他意思是说呢，就如果有一个人找到一个 optimal 的 solution 是别人找到，那他不是用我的 greedy rule 去找的，那我现在换就把它不符合我 greedy rule 的部分呢把它修正。好，那以这个例子来说，其实我就是把它交换，就是做一些 swap， 把 inversion 透过 swapping 的方式把它去做修正。那每修正一次，其实它的 maximum lateness 都不会变糟糕，所以如果原来是 optimal， 其实修完之后也不会变烂，那所以就结束了。好，那接下来的话呢，其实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综合前面这些阐述呢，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我们提的这个 greedy algorithm 所得到这个 greedy schedule 是 optimal。那这边的话呢，其实大家就是可以用简单的反证法来去证明它哈。那第一个的话呢，就是我们先假设哈，就是有别人找到一个 optimal schedule， 它里面是有 inversion 的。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先 assume 呢这个别人找到的这个 optimal solution 是没有 idle time。如果有 idle time 没关系，我就先把它压过再说，这样哈。好，那这没有问题。然后呢，接下来我就要探讨压完了之后里面还没有 inversion。那如果别的同学找到这个 solution 了，这个 optimal solution 里面没有 inversion， 那就 down， 因为那表示其实他找的一定会跟我找的其实是一样的。那或者是说，如果他跟我找的不一样，一定也不过是那种 daylight 相同和 daylight 相同 request 的先后顺序的差异哈，那这没有问题。好，那第三个的话呢，就是那但是如果别人找到这个 optimal solution 里面会有 inversion 的话怎么办呢？那我基本上呢，我们其实可以把那个 inversion 的部分做 swapping。那做 swapping， 根据前面的推论，我们也可以知道这个做完 swap 了之后，其实我并不会让它变糟糕，我们没有增加它的 lateness， 然后而且其实我减少了 inversion 的数量，所以其实我可以一直做这样的修正，就两两交换，那直到修正所有的 inversion 为止。然后其实这样修正完了之后，其实它就没有 inversion 了，而且它的 lateness 也没有被我变弄得变糟糕。那所以呢，基本上其实这样修正的话呢，我就产生新的 solution， 这个新的 solution 其实就是我的 greedy algorithm 可以吐出来的 solution。好，那这样其实就解释那就表示我就可以透过这个 greedy algorithm 找到一个 solution。 那这个 solution 呢，其实没有比 optimal solution 差，意思是说其实它应该也是会是 optimal。 那但这样做的话，就会跟前面这个一开始的assumption 就会contradiction， 所以基本上就表示其实我这个也是 optimal solution， 然后就证完了。那这边有没有问题？
啊，那这是一般的 exchange argument 的做法，大概是这样。所以它 basic idea 就是，我先 suppose 有一个人找到 optimal solution， 那我不知道他怎么找，反正是别人找的。然后接下来呢，我就说，哎，这里面一定有一些部分是不符合我 greedy rule 找出来的部分，那我就先把那一块把它挖掉，然后换成我的方法找到 solution， 把它贴上去，就挖掉贴上这样。那 cut and paste 这样，那把它挖掉贴上之后，我再去做一些推论，可以得到说我挖掉贴上我的方法之后，其实这个 solution 还是很好的哈，并没有让它变糟。那这样其实就可以做完了。那这是 exchange argument basic idea 是这样做。那这个 exchange argument 的证法非常普遍，在证明 greedy algorithm 的时候，大概90%都会采用这个 strategy， 因为它是最容易去证明它的。然后各式各样的问题都可以证，那所以它是普遍性是最高。那我们很快 summary 一下，基本上我们透过前面这几个例子，我们知道其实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它很简单，它基本上 build up 它的 solution 就是 step by step， 那每个 step 就 make a decision， 然后去选择目前看到最好的解。那我要怎么样选择目前看到最好的解呢？那它其实基本上就 based on 一个你要先设计一个 criterion 来去判定什么叫做最好。那但是呢，我们也知道其实 in general 就大部分日常生活中或者是平常大家可能会遇到问题，或者是目前大家可能正在要解决问题，其实大家都困难度都蛮高的。大家运气不会那么好，就是你可以简单用一个 greedy algorithm 找到最佳解，这个运气是非常小的，就是如果你很 lucky 可以找到的话呢，基本上就恭喜你，赶快不要犹豫，就赶快用 greedy algorithm 去解它。因为大家都知道 greedy algorithm 它的好处就是快，因为它就 for loop， 那 iteratively 这样做完就结束了。那它当然你找不到一个更快方法了，那所以它大概一般来讲它的 performance 就快，而它 runtime 就是快到不行。那如果你又可以在这样之下可以得到 optimal solution， 那基本上你那方法就很好了，就是对一个问题来说它就是一个很好的方法。那在证明的时候的话，大概有两招。那第一招的话呢，就是 greedy algorithm stays ahead。那基本上他来做的话呢，他基本上他就要说，他就是因为我们是 step by step step make a decision， 基本上我们就要去证的话，就是在我要去证明每个 step 我做的事情呢都是超越别人的哈，就是第一名的。那每个 step 都第一名，然后一路领先到底，然后就结束了。这是第一种做法。那第二种的话呢，比较常见，而且它其实比较好用，弹性比较大，那就是 exchange argument。 那这个 exchange argument 的话，它做法比较容易是说，反正我先 suppose 有人找到某一个最佳解，然后我的做法呢就是用交换的方式， exchange argument 就是用交换的方式呢，把别人找到的 optimal solution 呢慢慢的把它变化，把它换成我的样子 ，transform 变成我的样子，我的 greedy algorithm 的长相。那在这 transform 的过程呢，并不会损失它的quality solution quality。那所以原来是 optimal solution 的，然后不会因为这个 transform 变糟糕。那所以我就当然就可以说，那当然我找到这个 greedy algorithm， 当然一定也可以保证可以找到 optimal solution。那这样就结束。那这大概是 greedy algorithm 最常使用的方法了。那大概是这样。那这边大家有没有问题呢？好，那这边的话，我们以上先用三个问题跟大家解释，然后另外我们在这边补充两个地方。第一个话呢，是我们在这个前面这三个问题一直讲说，我们在讨论是一个 interval graph 的问题。那我们但是我们在这个图上面、投影片上面没有看到 graph， 对不对？都只看到时间轴 interval 这样子哈。那其实我们可以很快的来看一下为什么叫 interval graph。好，那这边的话呢，有很多 interval， 对不对？好，然后呢，接下来呢，基本上假设每个 interval 都用一个 node 一个点去代表它，那我当然就会有什么1、2、3啊、4啊、5啊，以此类推，很多点。然后呢，接下来呢，好 ，interval 这样是用 interval 的观点来去看这个问题。转成 graph 的时候呢，就每个 interval 会对应一个 node， 会对应一个点。然后呢，如果两个 interval 会 overlap， 我就建一条 edge 给它。所以
一呢就会跟二三会 overlap， 就建 H。那二呢，当然就跟一三四五。以此类推，好，那你就把那种两个人会 overlap 会打架的 interval 都建一条 edge 给他，所以基本上呢，这样的一个 interval 的关系，我就可以用一个 graph 去表示它，这就叫 interval graph。好，这就叫 interval graph。那也有人叫它 intersection graph， 因为它其实表达就是有没有重叠性哈。Intersection graph， 好，那所以其实，在这样的图上面，在这样图上面，比如说我们第二个问题讨论的是 interval coloring， 就是涂颜色，对吧？那涂颜色呢，在 general 的 graph 上面，就是给你一些点，有一些线，那你在这个点上面给它涂上适当颜色，使得呢有 edge 相连的两个端点要 assign 不同的颜色，对不对？好，那其实是一样的，所以呢是这背后。因为这个是一个 interval graph， 为什么叫 interval graph？ 是因为这个 graph 我可以产生一个 interval 的形式，对应 interval 的形式，它是有 correspondence 的，所以呢，这个图呢是它是一个 interval graph。那在这个 interval graph 上面呢，我做 interval partitioning， 其实就对这 interval 做着色的动作。那做这个着色的动作，当然我就知道其实它要做什么，它其实就是一样嘛。每个 request 对不对？每个 node 给它一个颜色。那如果呢有两个 request， 两个 node 中间会 overlap， interval 会 overlap， 我就要 assign 不同颜色给它不同 resource。所以在这边的话呢，以这边的话，比如说我这边刚刚的例子来说，这个一号这个图一号 request 涂蓝色，那二号 request 我就给它涂橘色，对不对？然后呢，三号 request 呢就给它涂红色，那基本上我就要涂不一样颜色给它。所以在这边的话，大家会发现，哎 ，interval 的 partitioning 就对应在 interval graph 上面，就变成是一个 coloring 的问题，对吧？所以我们为什么叫它 interval graph 上面的 coloring 的 problem？ 那这个 interval graph 它因为有一些很好的一些特性，所以在这样特殊的 graph 上面，我们的 coloring 问题是很容易的 ，greedy algorithm 就可以去解决它。但是在 general 的 problem 上面 ，general 的 graph 上面 ，coloring 的问题是困难的，好，是困难的。好，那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呢，我们第一个部分讲了这三类型的 interval 的都是 scheduling 的问题，都是把它们做排程。那排程的话呢，基本上这边很快补充一个，就是大家知道那个轻重缓急，对不对？轻重缓急，所以基本上就是如果你现在有好多的 task 要去做它。然后分别有轻重缓急，那轻重缓急当然就是根据重要性，你大家可以去做分类。啊，比如说这是重要性，我忘了谁放前后比较，这是比较不重要的，这是重要的。然后呢，接下来是比较不急的。然后跟很急的，好，那这边的话呢，就这样子去 intersection 一下，因为这是两个 dimension， 基本上呢，你所有的 task 就可以分成四大类，对吧？好，分成四大类，假设这是一好了，这是二好了，这是三好，这是四好。好，那以大家的概念来讲，假设你现在手上有这么多 request 可以分成这四大类，这四大类哪一类要先做呢？哪一类要先做呢？应该要做四嘛，对不对？就是因为它最重要又很急，对不对？那你非做它不可。所以你大概我们先不要给它个数字好了，我们就给它一二三好四这样。好，那这边的话，因为它太重要，那我就觉得 priority 最高，我要先做它，对不对？好，那哪一种是你会觉得我可以放到最晚再去做它，不用没什么关系了？大概就是。不重要又不急的嘛，那这大概没有什么问题。好，那现在问题来，就大部分人应该会 struggle 在这两类当中，对，好，就是不重要很急，然后或者是很重要但是
没那么急这样子。这两类的话呢，问一下同学，你会先做这种举手？不重要，但是很急的，你会先做他的举手啊？没，因为这是每个人不一样选择嘛。啊，有一些同学，那你会先做那很重要，但是没那么急的。哎，也有一些同学，但是比较少一点点。好，那现在是这样，通常啊，就是如果你被人家追着跑的时候，那基本上大家可能就是说我没办法，因为他一直追着我跑，我就只好先 take 他，我先选择那种不重要但是很急的，比如说我就说你十分钟之后要给我答案，或者是十分钟之后要把东西交过来，不然我就怎样怎样，像是这样，那你就非得赶快做他不可能，你就常会被迫先做这个，对吧？好，那但这个看起来很重要，但是他没那么急，然后但是这边的话呢？这边的话，基本上那个 Randy Poach 这个已经过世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就是学者啊哈。那他有一次专门讲 time management 时间管理的时候，就讲了这件事情。很多人会先选择这个事情，再去做这个事情。很多人就是先选择不重要但是很急的，再去做很重要不急的这样。那但是啊，他就说这样不好。他其实建议呢，要先去做很重要、不急的，然后再去做不重要、很急的。好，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主要原因因为他的理由其实很简单，是这样子，就是啊，如果啊你一直在去急着去处理那种不重要的那种琐事，然后但是好像很急这样哈，那你就会发现啊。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原来这些很重要的事情它是不急的，然后但是因为你最近一直都在处理那个不重要的琐事，不重要然后但是很急的琐事，就变成过了一段时间之后，这些人就会变化，就是说原来很重要但是不急的人就会变成瞬间就会变成什么很重要很急，因为你没时间处理它嘛，然后它瞬间就会变成很重要很急，然后到那时候你就会变成你就堆了一大堆很重要但是很紧急的工作，然后这反而是不好，所以他会建议呢，其实这两类呢要调换一下顺序，先想办法去做一些很重要但是不是那么急的工作。那因为他其实这个跟压力处理也是有关系的，因为通常大部分人是这样，在没有压力的时候就是表现是比较好的，就是细胞会舒张得很舒服，所以它会表现比较好。然后当然也有人说在压力下才能展现，但这个东西不是常态，就是你不可能每天都在压力下然后求得最高表现，那你偶尔有一个 pause 可以啊，然后但是长期上是不行的。然后所以呢他是建议就是说，如果你有一个东西是很重要，然后但是 deadline 没有那么急的话，他建议你可能要赶快及早先着手做准备，这样表现会比较好，会比你这个赶到 deadline 前一天才开始做它的时候呢，效果这个做出来的结果会是好很多。那这是 time management。好，那当然呢，以这个刚刚的例子来说的话呢，完全颠覆这件事情，他只管急不急，对不对？好，没有管重不重要的。好，那这个当然就题外话。那当然一样的，刚刚那个问题有 lateness 有迟交的那个。问题来说的话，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变形，也是 Greedy Arison 可以找到解，大家也可以回去想想看，就是如果我迟交有 penalty 呢，就如果我迟交有 penalty， 比如说迟交要罚钱，然后呢就是迟越多要缴越多，然后就变成，然后那另外一个还有就是这些工作有重要性的话呢，就它有重要性哈。那其实这题目又不一样，对不对？那所以大家可以想一想。好，那今天我们先上到这边。